娶了个富婆当老婆，竟这样对公婆怎么办？等会儿你跟他爸妈好好说话啊，别动不动就知道抬杠，知道了吧？知道了。妈，哎，你来了。我爸呢？爸，出去玩去了。出去玩了。你看你又乱花钱了。妈，这都是搞活动买的，没花多少钱。这个呢是给你买的茶叶，这个是给我爸买的两瓶酒。哎，今年整天都这么难，你又乱花钱，家里什么都不缺。妈，买都买了，总不能给退了吧？哎，要是能退就退了吧。你看啊，我说什么了？妈，你儿子今年也挣了一些钱，你要是把这些都退了，那个钱肯定就让他乱花了。他最近可有些膨胀了。他该，儿媳妇，你把他管好，一个月就给他300块钱零花钱。300？我加油都不够哈。这回你听见了吧？这可是咱妈的命令哈。他要是不听话，你给我告诉我，我去揍他。妈，我才是你亲生的好不好？哎，你去你爸妈那边了吗？还没有呢，妈。我这有些钱，你可以给你爸妈买点好用的东西。哎，妈，不用不用，他们什么都不缺。哎，他们不缺是他们的事，买不买是咱们的事。拿来，听话。爱没有遗弃我，你的爱会将我灌醉，我没有所谓，太过清醒怎么？